30年前成立肝病防治学术基金会，就是受到台湾肝病医学的教父，也是我的老师宋玉楼教授的启发。在台湾的医界里面呢，他是一个典范。他教导我们在大学医院里面当医师要有三种责任。第一个就是要教学，要把你会的教给学生。第二个要好好看病人，把病人当成你的家人。第三个要去做研究，研究治疗的方法，让病人可以得救。那么他本身就是一个这样的典范。有人问我啦，你有假设你有来世的话，你想做什么？我说我想做医师。他说为什么呢？我们医师是为了病人服务存在的。为了病人存在的，病人的痛苦啊，要找他的问题，那怎么去解决他？这是我要做的。我三十年前，我们看到很多病人肝病的末期来求医，所以长期接触到这种可怜的肝病末期的病人啊，我就跟我老师宋瑞龙教授商讨，我们不能只有待在诊间，应该走出诊间，然后用社会的爱心力量把这个肝病防治工作做好，希望能够利用基金会的力量，把正确的保肝知识让我们台湾的国人知道。啊，这个要感谢我生命中的两个贵人，一个就是何硕川先生跟陈玉豪先生。我因为一兵关系认识了他们，他们就很慷慨，各捐了500万，在民国83年成立这个基金会。30年来，谢谢我们基金会的同仁，像黄老师这样奉献他的青春，30年来走遍台湾边岛外岛。在每一次筛选中呢，我就发现有需要帮助的人，那基金会也会全力的募款来帮助他们医疗的服务。所以今天我做到84岁还做这件工作，就是为了说感谢有这么多需要帮助的人，感谢很多的善心朋友，像 Seven、像福伦社、像好心肝朋友都有这样的捐赠，我们才能够30年来筛检了70万人。在全国各地包括本岛离岛做的筛检里面，每年其实都会发现一些意外的情况，当事的这个病友呢，他根本就不知道他有问题，是我们在筛检包括抽血或者做超音波的时候发现的问题，比如说肝癌、胆管细胞癌，这些呢都可能在他不知道的时候被发现。发现以后呢，事后会请我们同仁积极去追踪，你是不是已经能够把它处理掉了？这个是我们基金会这么多年来，其实做筛检最重要的一个成果。在我们年轻的这一代，其实非常感恩我们的恩师，像宋瑞友宋教授、许金川许教授等等的教授。他们可以那么勇敢地开创一个非营利组织，大家一起努力的这一条路，让所有的教授们从白色的巨塔开始走入偏乡，走入人群，来帮助病人的苦痛。肝癌死亡率第一名变成第二名，慢性肝病肝硬化变成10名之外，这就是基金会不负国人的期待，也是大家努力的结果。这个就是民国73年，宋瑞楼教授跟李国鼎先生那时候推动全世界第一个妈妈是代言的新生儿注射乙肝疫苗。民国75年全面对新生儿注射乙型肝疫苗，在民国75年以后出生的，我们称为新台湾人。他们的乙型肝炎代言率不到1%，现在肝硬化肝癌在年轻的一代已经非常少非常少，所以他们的努力让我们台湾年轻的一辈免于肝病的威胁。但是民国73年，尤其75年以前出生的这些，我们称为旧台湾人啊，15%-20%都乙肝代言，这批人现在还是笼罩在肝硬化肝癌的威胁里面，每年还是有10000多人死于肝病。那这些人就是我们要消灭肝病的最后一里路。最后一里路就是除了我们每一个人都知道自己有没有乙肝习惯以外，就是每年要抄一次。今年抄了没？今年抄了没？今年抄了没？所以我们从2021年开始，就每年做一次全国腹超的一个活动，希望让我们国人知道这个腹部超音波的重要性，而且在乙肝、乙肝的筛检上更是很重要。
因为我们的人生病不是只有肝病，我们还会生其他的病。基金会把对肝病的健康照顾变成全方位的健康照顾，所以我们才成立了全民健康基金会。事实上，我们人体的健康是一体的，成立全民健康基金会是希望大家都要重视自己的健康。另外，我们成立一个健康管理中心，是提倡这个预防医学，对于身上有任何的疾病都能够及早的发现，这样的话就有机会把它好好的处理。我们希望开创一个不一样的医疗模式，也是延续宋教授的理念，所以我们才会成立好心肝基金会下面的好心肝病症中心。那就是病人希望我们为他们做的，基金会努力的去完成。整个30年的过程当中呢，我们非常非常的幸运，可以凝聚很多社会爱心的力量，所以看到了现在基金会所有的硬体，从地板到天花板，垃圾桶到马桶，都是大家所一起爱心捐助的。好心肝基金会好心肝民主中心12年还继续可以发扬光大，提供一个不一样的医疗便所，就是我们国人的爱心力量，让我们台湾每一个人得到最好的医疗照顾。爱肝保肝好心肝，我们台湾每一个人都有好心肝，然后我们台湾变成没有肝病的国度，也是基金会希望在未来的这个30年可以因应时代的潮流，继续不断的转型，继续不断的服务所有健康有需求的病人，也就是我们宋瑞荣宋教授常提醒我们的，我们医生的存在是因为要解决病人的苦痛。企业家他们对我们的这个贡献，我想一定要提，谢谢他们，不然吧，这个基金会办不到，谢谢。还有一个，这个工作啊，一定要很多人吧，幸好我们有很大批的一个义工，没有他们存在，你这个要做很多事情是不可能的，所以我想在这个机会要对他们表示心里衷心的谢意。很多志工朋友，很多社会的爱心朋友，他们用他们的爱心来捐助赞助当志工，所以让我们过去30年来为我们台湾的国人肝病的防治工作做一番贡献，真是要再次感谢台湾所有的爱心朋友，各地的志工，还有我们基金会的同仁，大家一起努力的结果。肝病防治学术基金会，谢谢你，谢谢你。